小丽的尾巴。有一天，大家聚集在保健室做健康检查。矮个子的松鼠小丽看着其他同学，用羡慕的口气说：大家都长高了，今年我还是班上最矮的。小丽个子小小的，很可爱呀，说不定以后会长得比我还高哦。小牛可可试着安慰小丽，绵羊小雪也反过来用羡慕的口气对小丽说：其实我更羡慕你有一条又大又漂亮的尾巴。正当小雪想摸摸看小丽尾巴上蓬松的毛，小丽似乎是想起了不开心的事，身体立刻转向另一边，皱着眉头说：这条大尾巴一点都不好。小雪和可可被小丽的反应吓到，紧张地问：发生什么事了吗？小丽气嘟嘟地说：有一次我去邻居鼹鼠家玩，他们家的大哥哥对我的尾巴很好奇，竟然趁我不注意的时候一直摸，我觉得很烦很讨厌，就把它推开逃回家了。在一旁的小狗阿光摇着尾巴走过来说：我的尾巴也常常被妹妹当玩具玩，摸一下会怎样吗？小丽更生气了，一边跺脚一边说：尾巴也是我身体的一部分耶，我不想让别人摸我的尾巴，别人就不能碰我。护理师小苗听到大家在争执，走过来说：小丽说的没错，我们要好好保护自己的身体，尤其是穿着衣服看不到的私密部位。小苗用手比了比胸部到屁股的位置，继续说：如果有人碰你的身体，或是做出让你觉得害怕、讨厌的事情，就要勇敢地大声说不要，赶快跑到人多的地方哦。阿光搔搔头说：原来这么严重啊，我想说是认识的人就没关系呢。可可想起哥哥的叮咛，告诉大家：我哥哥有说过，不管是熟人还是陌生人，是男生还是女生，想和别人有肢体接触，都要经过对方的同意，才是有礼貌的哦。我要把这些都记下来，下次遇到鼹鼠一家，要告诉他们大哥哥之前做错了。小丽把心中的困扰说出来，心情轻松多了，也忘记她没有长高的烦恼了。故事结束。做得好。想一想，在故事中，小苗告诉大家要好好保护自己的身体，尤其是私密部位，看看自己的身体有哪些部位是可以被人碰触的，哪些部位绝对不能让别人随便摸呢？不要乱摸。